大家好，本期视频呢给爱好者讲解一下水位传感器如何检测好坏啊。这个水位传感器呢，目前来说市面上用的全自动洗衣机呢，用的水位传感器呢大概有两种，一种呢是这种仨爪的啊，它当然外形呢、频率呢什么样式的都有。咱们呢这期讲一下俩爪的，还有俩爪的水位传感器。咱们呢讲一下俩爪的，你看这个，这三个都是，这三个呢，你看着外形一样啊，其实呢，它这个顶上呢是有号的，看到了吧？你看到了吧？它是带型号的，就是说你有些传感器呢，你替换的时候瞅的是一样的，但你上呢有可能好使，也有可能不好使啊。所以说你上不好使呢，不要瞎怀疑是那个，是吧？电脑版之类的，也有可能是你这个水位传感器呢不匹配啊，跟原来。然后呢，这期视频讲一下这个俩爪的水位传感器如何判断好坏啊。水位传感器检测好坏呢，你要分两步组成。第一部分呢是要测量它的电阻值啊，这里面呢烧断了指定是不行，对吧？这种俩爪的呢，其实呢里面也是有电容，但它电容很小，咱们的电容表了、万用表都是测量不出来的。所以呢，你只要测量两步就可以了。然后第一步呢就要测量它的电阻值啊。这个阻值多大不一定啊，有些呢可能是不到20欧姆，有些呢可能是35-36欧姆左右啊，都是不一定的。所以说第一步呢，你首先不能保证它首先量的它不能断，是吧？阻值不能过大。然后呢，这是一个好的，这是哪个牌的？这个好像是我记得好像是我忘哪个牌的了。然后咱们量一下，这是个俩爪的。这期呢先讲俩爪的。俩角的，咱们量一下里面这两个点啊，它呢是有阻值的，一般呢在20到30欧姆左右啊。你看这个阻值就很小，看多少，将近16欧姆，对吧？然后咱们再看这个，这两个呢，你看的一样，它就不一样，它型号不一样啊。然后量这个俩爪是多大？这个没量出来啊，这都是新的好的，你看。这个就变成了18欧姆，它俩看电阻值就不一样。然后看一下这个呢，我经常换，我知道这个呢是海尔专用的啊，海尔的呢非常特殊啊，你一眼就能认出来。咱量一下海尔的，这是多大？这个水位传感器啊，36欧姆这么大啊。那当然，这个如果是你量的超过40，那就不对劲了。海尔的我知道35欧姆左右，看。所以说你光看量阻值呢不完全正确啊，这个呢就是第一步完成。然后呢咱们测量第二步啊，这个水位传感器呢现在呢都是电子型的了，不像老式呢是吧，有水位开关的。所以说这个电子型呢涉及到频率问题啊。然后第二步呢你就要试一下它里面这个气膜是吧，里面呢它动没动它，这怎么测呢？找一根导气管给它怼上，保证这根管呢不能漏气。然后呢你用嘴巴吹的时候呢，这个里面呢会有声啊，你吹气吸气它都是有声音的，只要有声音证明这水位传感器呢基本正常。当然频率和电容测不出来，因为这个电容非常小。万一如果说你维修遇到了都正常，但里面它电容坏了呢，对不对？所以说一切测量呢都不是100%，包括这种仨爪的，还是呢多备货进行替换啊。你万一都正常了，但是它里面电容坏了呢，对不对？俩爪你根本量不出来，它不像仨爪的可以量出来电容啊。所以说呢要注意啊。然后第一步呢阻值咱们是可以量出来的，不能过大啊。然后吹的时候呢，这是有声的。这个水位传感器和水位传感器不一样，有的时候你吹呢声音呢你是可以听，有的时候吹呢声音很小，你可能听不出来。听不出来的时候呢，但是你吸气的时候它是有声的，所以也是可以能试出来的。我试一下呢，好像是听不着，你们好像听不着啊，因为隔着手机呢是吧？我吹一下，这个是有声音的，当然这声音很小啊，有的呢声音很大，有的很小啊。我听听这个大不大？这个呢吹的时候呢就没有声，完了吸的时候呢有一点点声。
吹的时候有声啊，要用力，但是它声音呢很小。所以说呢，这个测试好坏呢，俩爪的就是这么测的。第一步呢，先测量它的电阻值，阻值不能过大啊，过小也不行，量几欧姆那指定不正常。那你量个超过40欧呢也是不正常。所以说呢，第一步要测量阻值，第二步呢要测是吧？找根导气管，就像我视频说的，看它有没有声音啊。频率呢咱们测不了，电容损坏咱们也测不了。所以说呢，这俩爪的也是有电容的，但电容很小，咱们测不出来啊。如果有电桥呢，应该能测出来吧？当然我也没有啊，可以有电桥朋友可以试试，看能不能量出来。然后呢，这就是俩爪水域传感器如何检测好坏。万一俩爪这个电容坏了呢，虽然几率很低，但是万一它坏了呢，也是很坑的一件事。所以呢，尽量还是替换。仨爪就不一样了，仨爪呢，水域传感器呢，虽然你测不了频率啊，但是这个电容好坏呢是可以测出来的。下个视频呢，教大家如何测量仨爪的哈，这个水域传感器如何检测好坏。分2期视频的录呢，就是让大家理解啊，一个视频呢会过长啊。好了，就这样吧，拜拜。